大家好，现在我想要给大家介绍的就是儿童版的魔方还原法。我所使用的方法是 CFOP 方法，这里我不讲解 CFOP，只要大家到 Google 寻找就有了。我所要提醒大家的就是，拿魔方的方向啊，这非常重要，拿魔方的方向非常的重要。比如说这魔方，哦，这魔方。蓝色如果再对着自己的话呢，那么记住，蓝色对自己的话呢，OK，上面就是黄色，好，右手边是红色，好，这里是橙色，这里是左手，这是右手，啊，大家熟悉那方向感哈，啊，这个呢对着自己，这里就是左手，这里就是右手，这里是上，白色是下，哦，这是方向感，好，这是大家一定要注意，懂得怎么样看这个。魔方的方向，然后呢，我需要大家注意的就是这一个上的这一个指标哈，这个指标上呢代表就是这一个往上转啊，往上转就是呢这一个往上转，哎，上，好，我再做一次，好，当你看到上的时候呢，就是这一个往上转上，好，再多一个上。啊，上上，记住哈，这是往上下的意思呢，就是这个往下，也是这个往下下，哦，再下，好，再下。OK，当这个 L 呢，我们是没有用到，所以我们暂时不看这个 L。好，接下来呢，就是 U 也是非常重要，大家注意，U 呢就是这个 U。啊，往过去啊，U 是这个过去，啊，过去呢就是这一个上面这一排，过去，好，往这边去，过去，过去，好，再过去，啊，过去。那 U 点呢？好，U 点呢就是往回来，回来，好，回来，也是上面这一排，回去，好，过回来，回来，再回来，好，就是这样。D。啊，D 有个这个箭头呢，有个 D 在中间，好像这个弓箭一样。D 啊，D 呢代表就是下面这一排，下面这一排，按照它的方向，好，D 往这边过，D，好，再过，再过，再过，好，D，好，如果是 D 点呢，这个弓箭啊，往这个方向的意思呢，就是。D 下面这一排往那个方向哦，往左边。好，大家注意，好，往这个方向。假设说是这个圆圈箭头，好，有点45度往下的下斜坡的样子哈。下斜坡呢，就是前面这一排前面的，好，就是对着我们自己的蓝色的前面这一排往斜坡下，往这里下。好，往这里下，那里往这里下，好，再下，好。假设说是往左边下的话，一个圆圈往左边的话，好，它就是往左边下，就是往这边下，好，这里下，好，这是往那边下，这就是啊，圆圈下斜坡。那假设说我们没有看 B 哈，因为我们用 B 没有用到 B。那假设说是两个圆圈的话，那两个圆圈呢，就是两排一起下，前面的两排一起下，哦，这两排，哦，往右，给，往右一起下，一次、两次、三次、四次，哦，往右边下。假设说看到两个圆圈往左的话，那你就往左边下一次。啊，我再示范哈。下一次，这都是一直一次啊，下一次，好，再一次，好，我示范给大家看，两个圆圈往左边的话，这是两排，两个圆圈往右的话，也是两排往右。假设你看到这个一个示范格，有三个箭头呢，就代表整个三个，哦，箭头是往上，三个一起往上，往上哈。那往上，这样子就对了。
如果你看到四方格三个箭头往下，那就往下就对了。好，再一次，往下就了。它三个一起下，再下啊，四方格箭头往下，就一起下，这样就对了。好，大家一定要非常熟悉这个指标，好，让小孩子们能够快速的、常常练习这指标，他们能够直接呢就转出啊相对的方向上，啊左右啊箭头左啊，然后这个两个圈，只要他们熟悉的话，那么等一下转起来的时候就特别的快了。